网易云音乐热评，没有结局的故事太多，你要习惯相遇与离别。一，我对你这么好，你却总这样不冷不热的，可我毫无办法，谁叫一开始主动的人是我。偶尔也会想想，当我终于消失在追逐你的长途里，某个夜里你的手机微微一震，你会不会恍然的以为还是我给你的温柔。网易云音乐热评，可以了，陈奕迅儿。鱼刺卡过喉咙，你却还是喜欢吃鱼。被狗咬过，被猫抓过，你却还是热爱动物。满口蛀牙，你却还是视甜如命。他弃你于千里之外，你却还是愿意为了见到他走遍千山万水。道理是一样的，你喜欢就甘愿。网易云音乐热评，可以了，陈奕迅三。打了很多字，最后提醒我字数超过限制，突然就不想调整字数再发了。评论里的人都有故事，多我不多。